嗨，我是婉婷。最近很火很火鱿鱼游戏，尤其是它里面的一些人物角色啊，就是突然间大爆红。尤其是那个一二三木头人里面的那只娃娃，那只娃娃真的是红到我觉得比主角还要红，它的周边商品都多过主角。刚好万圣节又要到了，所以我今天决定来仿装一二三木头人里面的那只娃娃。仿装对我来讲还是有点难的，尤其是我这种不是很优质的脸，懂吗？我觉得我唯一像这个娃娃的脸就是我脸够圆帽，我觉得其他五官完全都不像。但是我昨天已经有做好一点功课了，我这样子看照片我觉得没有很难啊，所以今天就来试试看，希望可以成功啊。是已经上好粉底了，所以就来戴一个黑黑大大的隐形眼镜。我自己的黑眼珠其实很小，所以隐形眼镜对我来讲真的是神一般的存在。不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这只娃娃它没有眉毛，哎，它的眉毛是非常非常的薄的那种，所以我先把我自己的眉毛遮住，我先用遮瑕来染眉。我感觉我没有眉毛超奇怪了。然后上眼线，它的眼线其实很高很圆，所以我的眼睛是内双，所以我就直接把我的双眼皮填满。然后眼线拉到眼头，带一点下去眼角。我感觉我的眼线还可以再高一点，因为我的那个内双刺太够力哦。它没有什么眼妆，所以我就稍微加深一点我的眼窝，因为我的眼睛很肿。妹妹啊，你怎么没有眉毛的呀？啊，她的脸很圆，可是她的那个阴影还是很明显，所以我在这边画一个眼窝伸进去的阴影。再来就是她那个圆嘟嘟的腮红。不知道是它太高了，还是要塑造那种诡异版，所以它的这个阴影很深，所以就打深一点。下巴两塌，我先把我的唇色遮住，小小嘟嘟的。然后在下唇画点阴影，好像大致上画好了耶，好像很快耶。妆大致上就是这样子，我先去换衣服。我刚刚换衣服照镜子我都有点吓到自己，我觉得我的刘海太薄了，没有它的那样厚。我试试看拿我的我试试看拿我后面的头发来当刘海，可是我后面的头发在草一样。处理啊，很难耶，所以我索性把它剪掉，剪平它。可爱吗？这边长出一撮，我直接把它剪掉，剪一个双马尾。哎呦嘞，我感觉我自己开始有点味道了。这个造型是怎么回事啊，妹妹？这个妹妹的造型不行耶，有点蠢哦。这样子的打扮会给学校的人欺负吧，可是这个节目出来过后你就应该不会被霸凌哦。 OK， 头发大致上就是这样。怎么我感觉我有点像安迪啊。然后他的造型还有一个精髓，就是他那件橘色连身裙，谁会买那种衣服哦，所以我们就用纸袋代替。我人生长这么老，我第一次穿纸袋。而且还有一种巴萨的味道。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可以。为什么人家是小女孩，我看起来这样像大妈啊？啊，我的肩带掉了，这个衣服太宽了，我的肩带是掉下来。给你看我的眼线几恐怖。
那视频就到这边了，我已经看不下去我这个样子哦。还有妹妹，我建议你换个刘海，你那个刘海不行哎。那么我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就给我一个 like， 如果你想看更多就关注一下我的频道，这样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我刚刚用色素来弄雪，结果擦不掉，色素擦不掉。突然间觉得没有眉毛还蛮有个性的。